12倍也可以。对，那前面有一个哇塞，你可以调一下。可以看这么清楚的。哇，清楚吗？看这牌子，牌子。是啊，长路有几次啊？不止。来找我，还有一个，你这个问题看啊，它出了这个笔，你说是哪一种？我们看得出来。你看到这个，你看这个尾巴，我们是中鸟，然后鸟类为什么会这么666。我还真分不清 SH。等一下，我看看这个中但是我不知道原来海鸥也不懂。啊，太多了。最近的这个，离岸边最近的这个，啊，对，再飘再多东西吃的这个就中了哦。哎，接着来了。然后下面大家好，我叫啄木鸟。大家好，在这一次演出中，我要当鹦鹉。大家好，我是玄木鸟。很久以前有一片大森林，这片森林在一个很漂亮的山上，然后有一天这个鹦鹉飞过这片森林，有2个树生病了。哦，哎呀，我发现我被很多虫子吃了，我感觉好难受。我没办法救你啊！赶快去帮我找一找啄木鸟来救救我。鹦鹉，我生病了，快来救救我！我没办法救你，我不是啄木鸟啊。快点去救那2棵树啊！啄木鸟啊，这个啊，我找到了一颗虫子吃了。我又找到了一颗虫子。森林里面的树上的虫子都被啄木鸟跟雪木雀吃完了，然后树又很健康的成长在一起了。来，谢谢大家，我们的表演到此结束。来，谢谢大家。